你俩今天给我老实点，听不听啊？啊！我问你们俩，哎，这怎么事儿？这怎么事儿？问你呢，这怎么事儿？啊？那家里头进耗子了？啊？招贼了呀？家里头啊，这啃这样式的？啊？这谁刻的？看看，啊，这谁刻的？啊？有没有承认的？啊？哎呦我的妈呀！现在胆儿肥了是不是？翅膀硬了啊！坐好了，你给我坐好了，往哪儿走？你还想走？干完坏事还想走？是吧？你说怎么办吧？啊？你说怎么办吧？这咬成这样式的，还能要吗？这玩意儿啊？一点不让人省心啊！怎么办？你给我坐这儿来，你不管是不是？你是不是不管？你不管我管，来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们俩啊！你看我怎么收拾你俩！起来，起来！你看我怎么打你俩！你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你起来！过来，来，起来！别管闲事儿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来，啊！干啥呀？啊？不是你们不管吗？啊？这能不能行啊？这个啊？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不要了。